这外面大到没啥雪了，你看看这山里这雪还挺厚呢啊，现在开始也变化了哈，开始粘了。哎呦，走了多长时间了，一个小时了，终于发现宝贝了啊，看看什么叫穿林海，现在我们这边全是雪。嗨，那个树上全是宝，好，咱就踩这个，这个树上宝贝真多呀，看看底面金丝绒的，这就是新的啊，像刚才看的老的底下就长黑斑了，咱这是新的。这个东西叫桑黄啊，桑黄种类非常的多，长在这种抱马树上的话叫抱马桑黄，如果长在这个杨树上就是杨树桑黄，这是抱马桑黄啊。来，第一个宝贝啊进兜了，底面红嘟的，底下都没毛病啊。哎呀，这几个难够啊，从底下这一看就知道底下的面都没毛病。哇，掉雪里了，哇，再往上就不好整了。哎呀，穿坏了。这种东西呢只有死树上才长啊，也就是说一树死万物生，它能培养很多很多的东西啊，够不着就不够了，上次继续长东西。这嘎子这个小树贼细，你看它都长了啊。哎，我大力士，我把树给掰折了，告诉你们啊，这是死树，活树是不长啊，活树是不长的啊。都新的，来，没有太大的影响，我还能看到我的自己，主食玉米，再来点咸菜。金屋开饭了，搁这儿趴着干啥呀？太阳晒太热呀。金屋吃饭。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就费老劲了，就这么拿啃得了呗。有道理。坦坦荡荡，敢爱敢恨，心有阳光，又怕什么无言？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不浪不飘，不故作深沉。人生做事一场旅行，何不摘下面具？东北黄瓜的米皮儿非常薄，上面一个黄的。今天这火候炒的挺好啊，都冒火了。平凡生活并不是人数，那还有白的，你这还有大的，那叫胖好不好？嗯，这个白的是东北的春天玉米啊。都过得有温度，你看还有粒儿大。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吃苞米那必须来点。不亏不欠不负恩忘本，这就是辣椒。坦荡荡，敢爱敢恨，心有阳光，又怕什么无缘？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